三、二、一，点火！起飞！起飞！麒麟零50，8分10秒，4300毫秒，麒麟零50，8分10秒，4300毫秒。酒泉程序转弯。东风程序转弯。我们现在从前方得到的信息是，目前二级发动机也已经正式关机了，大概在这之后2分钟左右，122秒就将进行下一个动作，那就是船舰分离。那么现在10秒之后就将实现船舰分离，我们也共同期待着这一时刻。现在我们看到船舰已经正式分离了，二级火箭已经被远远地抛在了后边。都知道天宫一号的发射采用的是一个窗口期，是9月27号到9月29号，因为天气原因呢，最终选定在了9月29号。零窗口呢，就是指分秒不差的进行发射，主要原因是因为在发射之后要在2天时间内和天宫一号实现我国的首次太空当中的交会对接。那么为了保证交会对接任务能够圆满的完成，神舟八号的发射就必须采用零窗口，所以我们看到今天的发射时间被确定在了5点58分07秒。刚刚已经向大家介绍了，这次神舟八号和天宫一号的发射主要是为了验证我国的载人航天工程的交会对接技术，一旦验证成功，我国也将